当我一个人来酒吧时 ，Hello， 今天喝什么？先不喝，我还没想好呢。啊，我不是说一会儿再喝吗？你给我点的。看你在这坐半天了，也不喝酒。我是还没想好要喝什么。这个行吗？莫吉托。怎么？你懂？那你讲讲。莫吉托象征初恋和浪漫，你是觉得我像你初恋？还有呢？像初恋一般爱情，就是这酒是不是有点多呀？加个微信。手机。自由国啊。